做什么呢？我就是喜欢拍摄。哎，您这是在给谁写信呢？给我女儿。女儿？哇，你女儿好可爱啊！她现在啊，应该和你差不多大了。啊，嘿，我不是个好父亲。哎，胡哥不哥，小心着点儿，打坏东西是要赔的，谁就扣你们工资。天天酗酒，天天酗酒，怪不得老婆孩子不跟你过。胡嘎，胡嘎，胡嘎！我这小子，你胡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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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胡嘎。大伙儿快看，这是啥呀？好奇怪的果子！别动，没事儿。这大果子能吃吗？啊，别动。我去，这也太吓人了！幸好我没摘啊，要不然胖爷这手就没了。这种果子一般都是成片生长，但这里只有几株，说明这种果子应该是被某种动物带回来的。出发！哎呦，赶紧走，赶紧走！哎呦，太吓人了。
咱们就沿着这条路一直走啊。原地休息，保持警戒。哎，你看，我们刚翻过这座山，最多还有1天就能到了。哎，这么小个东西，就把你们吓成这样了。兄弟们，来吧，谁来尝尝吧？啊，来啊！你们干嘛？